最有调的球员，台湾啤酒奖励啊！击退玉龙夺下总冠军，大将杨玉安除了双料 MVP， 在年度颁奖典礼上又再拿下第十七届 SBL 的年度 MVP， 同时暴走年度最佳防守球员、年度第一队两个奖项，堪称最大赢家。拿到这么多奖项，我们自己本身设定目标也都不是在个人奖项，个人的东西先没想太多，然后就先朝冠军这个目标先去努力这样。那首先我们还是要先感谢我们全台湾的防疫人员，因为很辛苦的把我们的那个安全做好，然后让我们能够安心的在场上能够继续的比赛。那当然了，那个昨天冠军赛其实到现在来止感觉上好像没有睡着，然后心情还是很亢奋。中国肺炎疫情冲击全球体坛，台湾 SBL 日前总冠军赛由台啤夺冠，成为疫情爆发以来全球职业篮球联赛首冠。转播单位透过推特全球发送，九场季后赛观看数超过500万次。美籍选手巴克利表示，家人朋友也会透过转播看他比赛，并且以他为傲。When you really think about it, like in the whole world, you know how big the whole world is, and you think Taiwan is the only basketball in the world. It's kind of crazy when you think about it. 今年很有荣幸可以就让转播到给世界各地的朋友观看嘛。那我觉得，我希望就是反正我们的努力，希望被看见。像我们洋将的朋友，然后他的家人或者在分享说，就是还有台湾这个比赛的可以打可以看这样子。SBL 开打的消息也曾登上《纽约时报》，报道称赞台湾因为成功防疫，让比赛可以闭门打完，更表示如果 NBA 复赛开打，可以借鉴 SBL 的经验。台湾防疫成果优越，也让台湾篮球跃上国际舞台。新唐人台电视石千里、曾新敏，台湾台北报道。